李白曾经说过，男人太抠门不行，成不了有钱人，是不是说得很对呀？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有钱之后再抠门，能变穷不？不要忘了，李白还说过，谁要是这么干的话，那就离死不远了。不信是吧？咱们今天就来看一看香港曾经发生过的一个特大奇案，顶级富豪两次被绑架，首犯至今在逃，以及后面400多亿的遗产争夺大战，全都在轰轰烈烈的上演过。来给大家上图片，就他，就这小子，这哥们他的名字叫王德辉，1934年9月9号出生于温州。再给大家看一下别的图片，他这图片老多了啊，这也是他，你看着没有？这哥们谢顶，但是这是年纪大之后谢顶的。你看看，这一谢顶之后就丑了。其实瞅这脸还是没那么老的，谢顶之后就不行了。男人最怕的就是这个谢顶啊，其他都好办。这个也是，你们瞅这照片感觉咋样呢？是不是感觉这小子好像那挺啥的，挺有想法的啊？别着急。他爹老王是继承了他爷爷老王的一家染料公司，然后呢去了上海发展，所以说后来又说他是上海人。这个染料公司做大之后吧，1946年又带着儿子王德辉去了香港，就成了香港人。那么毫无疑问，老王给他起名叫王德辉的这个想法，应该就是希望我儿以后得以辉煌，对吧？所以嘛，在这个香港做大之后，他就想把这个企业传给他大儿子，就是我看好你，名好，希望你接手咱家的企业，做大做强。结果德辉不干，他那能行吗？你咋说的？成家立业是吧？我要先成家后立业，等我娶了老婆之后再搞企业。怎么的呢？他有一个青梅竹马的女人，给大家看一看照片，他的名字叫龚如心，1937年9月29日出生，也是温州人，他都是老乡，后来也是去那个上海的，就是青梅竹马嘛。哎，这女的我跟你讲，年轻时候长得不错呢，是不是长得可以啊？就是那个啥，就是个儿太矮，1米55，但是不要小看她，可是未来香港的女首富啊。再看一眼别的照片，这是老了，说咋变成这样呢？是不是神经病啊？我跟你讲，自从她老公被人干掉之后吧，她就是好像精神不太正常，实际她很正常，她就打扮出这种模样，外界都怀疑她精神有问题。但是呢，经过 N 多年之后，大家发现不是。还有其他照片，这是她老了之后，她的标志就是什么？就是整两个小辫，然后人们送她一个外号叫小甜甜。别看这么老了，女首富贼有钱啊，未来的女首富啊。前期她家是不行的。就之前他家没钱，跟这个王德辉比起来那是差太远了。小茹他的爹叫龚云龙，是一个油漆厂的员工，身份地位都很差，就是一个普通人。关键是咋的？他跟王德辉的爹是结拜兄弟，那就厉害了。现在呢，他一看啊，咱这个哥们儿跑香港发展去，做大做强去了，于是呢他也想跑香港去找机会干大事儿。然后呢1949年1月27号，这哥们儿就带着他的几乎全部家产，一个人登上了震惊全世界的太平轮。结果嘎巴一下子沉船嘛，932个人里面只活了36个，剩下的全死，当然包括这个龚云龙。噩耗传来，正在这个上海读书的龚如心生活就很艰难了，没钱了，老爹还死了是吧？坚持到了1954年，他把心一横，就去香港找王德辉去。果然这个德辉啊，还是以前那个信念，就是不结婚就不立业，人家就等他过来呢，跟他结婚。你家穷没关系，你爹那个挂了也没关系，咱这头有钱，正好他老爹一挂，咱还省着啥了，也糟心事了，是不是？所以1955年9月29号，龚如心18岁生日那天，两个人正式结婚。完后这德辉一下就强大了，他就
接手了汤家老王的那个家业，成立了华贸集团，进军房地产。20年之后，成为了香港十大富豪之一，资产几百亿，可以跟李嘉诚、霍英东平起平坐，混起来。不过呢，这两口子呀特别低调，他不像其他富豪总出来嘚瑟，是吧？他们从来不参加各种东西，也不那个大手笔干那些活动，导致吧中下层的民众几乎都不知道他们的存在。哎，他俩呢就是那种闷声发大财的类型。可问题是咋的？其实德辉他的脑袋，他这脑袋不行，他给理解错了。他一直就以为他爹给他起名叫德辉，这个意思就是德以辉煌啊，他当真了。其实你们猜他为什么叫王德辉，为什么叫德辉？这个意思是你得挥霍，德辉德辉，你得挥霍，你往死里花钱霍钱。你说你80年代的时候你资产就几百亿，然后你不挥霍几下子，那挣钱干啥的，对不对？那人生不就是白活了吗？然而白活也就算了，如果你再抠门的话，那简直就是天理不容啊，就人神共愤。他们两口子那个抠门程度是让世人震惊了。有一年中秋节，这哥们破天荒的要给他们公司那些员工发月饼，结果怎么样？拿了一块普通的月饼，这哥们切成了16份给大家，你尝尝，你尝尝，那月饼你就尝一下就得了呗，你还吃一块咋那么的祸人呢？你尝尝味儿就行了呗，你就这想法，一块月饼切16份，当然还有人说切成4份的。很多员工一看大怒啊，你这啥呀，你这就是对我们的侮辱，人家坚决不吃。这个货一看你不吃是吧，把这些月饼一打包拿回家大吃特吃，哎，咱捡着了，他们不吃我吃，省着了，就这。你又知道他资产几百亿啊，在那时候80年代啊，他竟然这样。因为大家这个大家看一张图片，也就这个，你要注意他身上穿的这件灰西服，这是他们两口子去国外，然后想买这个西服，一直嫌贵，人打5折，他不干，太贵了，一直等到人家打2折时候买了。买完回来之后逮谁跟谁炫耀，哎呀我们捡便宜了，只花2折买到这件西服，这件破衣服穿了好多年的，就抠的都不行了。平时这小子在那个就是单位也好，在哪儿吃饭就吃盒饭，他生命中吃最多的是盒饭。嗯，然后这两口子每个月平均消费才3000块钱，就他们抠门这些事情是能整出一箩筐的呀，都成为笑话了，其程度令人发指。而且呢他就死在这个抠门上面。1983年4月12号早上8:30，他俩人开着车在这个香港的太平山路段，你看这太平轮太平山都不太平，可能他们两口子就跟这个太平是犯冲的。到这个路段的时候，突然前面有一辆大货车咔打斜就把这个路给拦住了，完了还设置了点路障。他以为这怎么了，前面修路啊，修路是出事故了，就是跟后面李嘉诚被抢的是方式是一样的，张子强估计就学他啊。他正想倒车呢，然后后面过来一辆慢车，滋嘎一脚子给他顶住，前后一掐，然后车上下来一伙人，这伙人拿着手枪啊，拿着东西进去就把他给揪出来了，把他塞到就大货车里面有一个大冰箱，那冰箱是他掏空的，往冰箱里一塞，门一扣，咔一锁。另外呢再把这个龚如心给他戴上一个大墨镜，然后一绑塞进那个面包车，就这么往前开。在路上吧，这帮劫匪呢就跟那个龚如心就说，你想要你老公活命的话，你就准备1100万美元在香港的海外信托银行开一个账户，然后等我们消息，是吧？记没记住？记住了吧？把车一停，直接给他扔去，您开走。这个龚如心他回家之后就没有报警，他觉得还是给钱吧，怕撕票，赶紧去弄齐了美元1100万，给弄齐了。那个年代1100万呢，
下午3点的时候，他就接到了这个绑匪的电话，电话里告诉他说：“你现在就去皇后大道，拱北行地下室，那里面有一个女厕所，在厕所里你可以找到一盘录音带，按照录音带的指示照做。”小茹过去之后拿到录音带一听吧，那里面告诉他：“你在4月16号之前把这1100万美元存进你开的那个海外银行账户里面。”继续照做。到了4月16号这天，又接到了电话，告诉他要去这个金中东的金融中心那个入口附近有一个消防箱子，在那里面有一个纸袋，你按照纸袋子里的那个做法去做去，不得有误。他拿到这个纸袋子之后，打开一看，里边有照片，就是这个德辉被人给那绑下来，在大冰箱里呢，在那个茶馆，完了吧？还有那啥录音，这个德辉跟他说的，还有录像，也绑的时候刚给他录下来的。德辉在那个录音录像里咋跟他说呢？他老婆，你要听话，你就现在把你那个海外银行账户里面存的那个钱，你汇款到台北的第一商业银行东台北分行账户，办点业务啊。他也不知道给多少钱，就是说你照把这钱，其实他不知道是1100万呢，就这么做。那个功夫欣欣看这个德辉都这么说了，有这个录像啥的，有照片，这人肯定还活着没死，是不是啊？于是呢，他就照这个做法，就是给汇过去了。汇款对方那个接收账户的人名字叫詹秀珍，他是王德辉的一个熟人，很了解他们的底细。就这么的。4天之后吧，德辉终于归来了，给放回来了。哎呀，这两口子相拥之后哈哈大笑啊，没事儿了啊，绑架，小意思。德辉特别开心，像绑我啊。哎呀，哎，对，想起来了，那谁小茹啊，你给他们多少钱？他没跟我说多少钱，就说你把钱让我说这个录像，让你把钱汇他账户，你给了多少啊？小茹说1100。德辉当时都气冒烟了，你给这么多呀？哎呦天，1100，不行不行，我得算算，这些钱够买多少大鸡腿，够我吃了多少年呢？没想到小茹又补了两个字：辉哥，美元。德辉当时就颤抖了。良久之后，哎，你个败家娘们儿，你疯了吗？你一个小目标就给出去了，你这让我怎么接受啊？我根本受不了。先生，哎，你说他让你给这些钱你就给，你就没跟他们砍砍价？你急啥呀？让你给你马上就急，我这不活着呢吗？我都有录像啥的，你拖他几天，你跟他砍点儿，你哪怕砍到800万600万，你砍去100万，砍去10000也是砍呢，他总不可能一点不砍吧？要1100万美元你就给啊？他给他一顿抱怨，老不乐意了。不行，这货就实在受不了了。那这一个小目标干成能行吗？赶紧报警，对不对？随后警方还真把这个案子给破了。哎，那些钱呢，追回了80%，哎，就是将近900万，给追回来了。那还给德辉呀，这小子那家乐的，一咬牙一跺脚，给警方买了一套别墅，然后香港警方给他命名为王德辉别墅。这个吧，也是他这人这辈子唯一的一次公开捐款。那么是福德啊，这老兄呢就开始考虑一个重要的问题。那么现在啊，在全香港我最出名了。因为他这绑架案子就出了之后，震惊全香港，都知道他有钱了。他说：“如果谁哪个绑匪再打我的算盘，那我可未必这么走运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我现在应该加大这个安防手段。本来这1100万刀就是都丢了，你就拿这钱，咱们加强安防呗，对吧？”于是呢，他请了好几个保镖，贴身保镖啊，膀大腰圆的，成天跟着自己。完了吧，人家还有高科技，
在他那个皮鞋的鞋跟里面人装了一个定位追踪器，假如说你给绑架的话，人家警方随时可以确定地点，还有等等一系列措施吧，大投入。从此之后他过得就是非常的安稳。就这么的一转眼六七年过去了，然后这货呢，他这个抠门的本性又开始发作了。有事没事他就在那块儿，他就琢磨了，我找这几个保镖也没啥用啊，啊，你看这六七年了，谁来绑架我了，也没人打我，没啥的，我找他们没用，对吧？再说了，因为香港这么多人，有几个人被绑架的，而我摊上一次那就算凤毛麟角，是不是？那怎么可能还有第二次呢？你说那个李嘉诚、霍英东，他们一次都没碰着，你这帮绑匪要绑也得绑他去啊，你怎么还在绑我去吧？干脆呀，他把那些保镖都给开除了，一不上，嫌养着他们耗费钱财太亏，啊，不用保镖了，哈哈哈哈！第二次绑架立马上演，哎，人就盯着呢，你没保镖了自己来吧。1990年4月10号晚上，这个德辉啊，他在那个玩那个马球呢，玩完之后自己一人开大灯就回家了，进入了这个叫马几仙隧道。进隧道之后，突然发现这个前方的路中央摆着一个牌子，道路施工。这货很不理解，搞什么呀？啊，我来的时候好好的，这路啥问题没有，现在怎么就施工了？然后他下车过来查看呢，谁在这施工呢？哪有人施工？一个人没有，这谁摆的牌子？信不信老魏要给你踢飞了？没有人，就一个牌子。他正在那发飙呢，说时迟那时快，就在他这条路的前方和后方同时刷下了过来了两辆面包车，到前面滋嘎一脚就停下，跟上次的场景一模一样。德辉一下就懂了，来不及了，那边把好几个人冲下来，上去就把他控制住。这哥们他觉得没事，大哥要钱好说，我身上没钱，给我老婆打电话满足你如何？他觉得没事，你们以为我没有保镖了，我就没有安防了吗？我鞋跟里头那些追踪器啥的，对不对？他就这么想，还给人家商量呢。人家绑匪他嘴咔嚓一堵一闭，然后第一件事干嘛？把他皮鞋薅下来。早就知道你这里面装追踪器了，你掰掰吧，都给他整过呀。然后把他往车里一塞，开走了。你还有啥办法？还有啥高科技？我来搞你了，我啥不知道啊？一个破追踪器放鞋里面就保你安稳了。回头这个龚如新他就接到了电话，人绑匪告诉他，给我们准备6000万美元，比上次多5倍还多。6000万，哎呀，这个小茹啊微微一笑，砍价，对不对啊？那一顿砍啊，砍来砍去，最终结果是啥？说先给付3000万，哎，然后再谈下一步。像不可能一下给你像上次似的直接1100万，咱先来个分批付款，一步步来，你现在有经验了。嗯，然后把这个付款的流程跟上次差不多，还是那个给台北的一个银行汇钱。嗯，可是3000万美元汇去之后呢，这个绑匪就是不给他打电话，咋也不打。等了几天之后他就慌了，然后他赶紧去报警。关键咋的，人家报警吧，为了省钱，坐公交车去的警察局，开车打车都5天。他这平时人穿30块钱一条的裤子，贵一点都不买。坐公交车，连打车都不打，自己也不开车。警方，香港的警方啊，咱得说香港的警方接到这个报警之后呢，去河里面把王德辉那辆奔驰车给捞出来了，回头把这图片放到这视频里面。接着呢又接到了台北警方的信息，说案子破了。这个破案的过程吧特别有意思，咱们只能长话短说，就是歪打正着的。就台北吧有个特工，
这小子他到这边香港来了，他是搞那啥的，搞这种那个信息的，完搞特务。但是吧，他心术不正，他两头吃，他既给这边汇报信息，又那边想黑点钱啊。好多人都这么玩，我跟你讲啊，在那个啥那个跑国外去了，接着这边的任务，然后还吃着这边，两头吃。他就这样的，他那个往这边那个传信息，往台北那边传了一个信息，说有一个犯罪团伙如何如何的，要干什么犯罪。但是呢，同时他还跟别人合伙搞了王德辉这个绑架案，知道吧？于是呢，当地的警方去查他汇报信息另一个案子的时候，碰巧就发现，他们从这个银行里头搞回来了那个赎金，就十几箱子，都是现钞啊，在那个现场给抓获之后，已经发现了怎么这么多钱呢？就意外发现呢，啊，这这么多钱是为什么呀？他们这个案子不可能有这么多钱。你就说有武器，是他当时说他们可能是走私军火之类的，说有武器可以，这么多现金是怎么回事呢？然后当地的警方就在那会儿就猜来猜去吧，说不对，这可能是一个绑架，只有绑架才可能有这么大的那个现金，对不对？于是呢，他们就一查，说发现香港那边刚发生一个王德辉绑架，就这么一个大案子，一下对上了。然后打电话说行了，这个案子我给破了，我给破了之后嘛，把这帮人就开始抓，抓完之后一审，你猜怎么着？这个绑架案的主谋是谁呀？竟然是一个退休的警长，他的名字叫钟维正，给大家看一下照片，就他，钟维正，他是什么人？他就是当年破获王德辉第一起绑架案的那个警方负责人，就他搞的。当年他把王德辉第一个案子给破了，所以说他太了解这些情况了，具体的细节每一关那个卷宗啥他都知道啊。然后吧，他就琢磨，他说这个案子里面那几个绑匪挺有套路，但是呢有几处是有漏洞的，如果我把这几个漏洞给他堵上，那这个案子可以说是天衣无缝。然后他就精心策划，找了一些人搞了这起绑架案，所以说人都盯着呢，你保镖一撤呀啥的马上就来。我跟你讲，就是这个案子刚发生的时候就不报警吗？公安新报警去啊。然后呢，当地的警方就赶紧就找到这个周围证，因为之前你破获他的案子，你看他现在又被绑架了，又是上次的方式，你能不能提供点建议？他提供，他说这个问题啊，为了确保人质的安全，我劝这个小茹同学，你还是给钱，6000万全给，特别有意思，就他搞的，知道吗？咱们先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主谋曾维正案发之后他迅速的逃跑，还有他的一个同伙叫黄寿，迄今为止他们俩下落不明，始终没有抓着，到现在抓不着啊。就他知道内部信息，那头刚一落网，他那个同伙被抓住之后，现金被发现，他就知道案子要发生，然后他就跑了。虽然说吧，他自己觉得设计的非常完美，就是按照理论来讲这是一个天衣无缝的案子，只是说从理论来讲，我之前给大家讲过一个案子，就是海林的一个老头，对不对？他去端银行去，就是设计的非常的完美，这老家伙一般都这样，但是呢老家伙都会犯一个错误，就是他会把这事情考虑的太细，每一个环节都会拆分成多个环节去做去，导致吧环节太多，加入的人太多，一旦发生意外情况根本就不受控制。所以说他们在这个拿现金的时候，是吧，就发生这么一个意外，然后案子就破了吗？另外呢还有一个啥，就是这个王德辉怎么处理。根据就是说后来落网的那个同伙交代，咱们必须得说明是一个劫匪后来落网他交代的，就他自己说的，他说他们把王德辉几经周转，就是换了好多辆车呀，就为了躲避追踪，然后把他坐一条船带去了公海，
在公海这条船就找个地方藏起来了。为什么放在公海呢？因为这个中维政他设计的说，即便香港警方发现之后没有权利到公海抓人，可是他忽略了一个问题，这个公海嘛，还有咱大陆的那个边防警巡查呢。所以说他们是没有香港人，结果发现大陆的了，咱们大陆的这嘚瑟，你给谁给整那玩意儿，对不对啊？他们怕露馅，于是在4月13号的那天就把王德辉身上绑着一些很沉重的物品直接给扔海里了。当然了，这只是一个绑匪说的，这还不是他那个亲眼所见，只是他听说就这样的，然后吧别人都没说，因为他这个环节太多，参与的人非常多，每个人只负责其中一个环节的事儿，啊，就没有其他的那个人证，只有他一个人这么说，导致呢这个龚如心始终不相信德辉死了，他觉得德辉可能是被藏起来了，是吧？这个钟维正啊，他觉得案子就是说要破了之后呢，起码拿他当人质啊，或者啥的给藏起来了。再或者是这个德辉可能跑了，现在藏身呢，如何如何的，就是始终不相信他死了啊。那么德辉，假如他还活着的话，到今天正好9岁，这么多年始终没有现身，你觉得他还能活着吗？是不是？这个龚如心啊，后来就是花了很多巨资，花了很多钱，大量的精力，始终在寻找他的下落哈，这是另一个事儿，咱们后面再说。要我个人所说呢，德辉他之所以能摊上这个结局，抠门只是一个表象，关键就是他没有充分理解自己名字的含义。你得挥霍，你有那么多钱不霍霍还抠得要死，谁看了谁不生气呀？上天都不容，你知不知道？德辉消失吧，留下了400多亿的财产，他的老婆龚如心立马就接手，开始再创辉煌。结果大家觉得这事儿就完了吗？差得远。后面呢，就引来了一场遗产纠纷大战呐，各种爆料上演，各种反转出现，其博弈的精彩程度让人叹为观止。但是呢，咱们下集再讲。为啥非得下集呢？因为今天时间来不及，我就整了一半，下集还没整呢。咱们下集再讲。给大家那个推荐一本是吧？就这个矿物维生素，我每天都在吃，就补充人体所需要的各种矿物素、维生素。你可能头皮屑啊，像我头皮屑、静电这方面的，其实是缺维生素导致的。我现在是第二袋，吃完之后效果很好。你有的时候身上有些不舒服的，有一些以为是病的，一查没有，实际上啥？实际是缺维生素、缺矿物素导致的。然后这一款就是现在特别好的，效果最好的，全世界名气最大的就这个。还有这款，这是护肝片，我每天在吃这个，就是熬夜、喝酒、生气、劳累的人，你必须要保护自己的肝脏。肝脏这个非常的重要，它吧一旦有毛病就是大事儿，然后来得特别慢，养的时候也慢。熬夜的人、喝酒的人，保护肝脏，这款也是现在主流最好的，啊，包括这个，还有比如说这个，这什么？这是治疗痔疮的，就是犯痔疮之后，它的效果最好。比如说你吃的各种什么龙、什么栓那些用的那个东西，我跟你说，那个都白扯。这个咱们很多人用过之后，反馈的效果是特别好的。还有其他咱们很多东西，以前我在这摆的，现在就不给大家拿出来看看了。就我们出国之后，我们俩用皮箱。一箱一箱子给带回来了，就质量绝对保证，价格没有任何问题。然后百草呢，每天也会在圈里面发各种就是好东西，是不是啊？然后有需要的朋友直接跟百草联系，江湖李白12345，就是拼音的缩写 GHLB 12345。你平时用什么跟别人发信息啊、语音呐、发图片呐，就那个东西就搜索添加江湖李白12345。这个女人就是一个普通人，然后嫁给了一个好老公，就成为了这个香港首富。她为什么能当首富呢？因为她把她老公的财产全给拿下了，她成为的首富。你凭她自己的话，累死她这个，她也那啥，
他都活不下去，他想活下去都难。但是嫁个好老公就妥了嘛，一下就全来了啊。女人就是嫁个好老公，这是你人生中唯一的目标，没有第二个啊。其他所有东西是干嘛？我升学，我那个去一个好单位上班去，这些所有的一切都是在为你找一个好老公做铺垫。没有好的学历怎么找好老公啊？你在一个破单位上班，在一个好公司找好老公的几率就不一样嘛。你所有的一切最终都是为了找一个好老公，而不是为了你自强。任何一个女人，我告诉你，你别以为你强啥也不是，记住了，谁说我江湖里白说的，别以为你哪儿都不强。你要能强的话，你就找好老公就妥了。你老公不行，你就啥也不是，我跟你讲。关注微信公众号江湖李白，这里的东西贼好看。